各位观众朋友，大家好，欢迎收看10月7号《新闻》，我是嘉豪。要发生什么大事代，头先就来报连载。过来今日增加54874个本土病例，另外宣布这18岁到49岁民众，10日开始会当去注目的那是配方疫苗。这台股反弹这2天起要到1600点，台股今日收伫13801点。有分析师认为讲，成是影响短时间内恐惊拍破万字，因为这个北韩的行为咧，美国、南韩、日本举行联合军演，镜头早南韩加驻韩美军也发射4粒飞弹回应北韩。新闻一开始，咱来关心国内疫情消息。国内伫今日增加54874个本土病例，因为这中重症患者有220个，死亡个案有48个。另外也增加一个上届细汉的重症个案，是一个拄出事一天的婴儿。虽然这病例数一直在增加，不过指挥中心解说无出现威胁性的新型变种病毒。因为这10月13边境开放规划0+7是未改变。本土疫情持续清悬，初五新增加54874个本土病例，全台湾也是以新北市11234个上济，再来是台中市7018例，台北市6351例，中重症有220例，死亡有48例。那比起上一周的礼拜3，那也多了13%。那这显示出我们目前的疫情还是在于我们的高原期当中。另外嘛，新增加一个上少岁的重症个案，是敢若出世1天的新生儿，出世4天前妈妈检验阳性，因为产道出血也甲子宫收缩，赶紧手术生产。出世的时阵体重较无1500公克，诊断有新生儿感染加呼吸困难的症头，收治新生儿加护病房，予以抗生素，插管使用呼吸器治疗。他是在9月28号出生，29号采检阳性，10月4号就已经采检为阴性，所以就解除隔离。新生儿早产的关系仍然在加护病房里面使用呼吸器，不过病况算是相对稳定。莫德纳次世代疫苗注射对象嘛做一个放零，指挥中心宣布10月11开始扩大纳入18至49岁民众，注莫德纳次世代双价疫苗对加射，爱让至少12礼拜，也就是至少84天。新加的这个族群大概是可以打的，大概是930万人。那当然扣掉我们近期确诊的，还有150要扣掉，所以还有700多万个人可以打。如果他的施打很踊跃，那我们会随时再去进货。让105天本土确诊人数又搁超过5万例大关，不过并未影响到边境开放的时间。入境0+7新制会伫10月13如期实施。指挥中心解说，原因包括并无出现有威胁性的新变种病毒，也甲逐天境外移入个案拢真少。不过嘛，呼吁边境解封无代表疫情结束，民众也是必须爱注疫苗，遵守防疫规定，才当避免扩大感染。记者综合报道。美股反弹这2天起要到1600点，这台股这2天加起来也起500点。不过，这分析师表示讲，台股反弹力头是真有限的，若无重大有利的行情，台股有可能受到升息的因素干扰，在短时间内恐惊是波多超过14000点。今天有很多人买进，但是也同时也有很多的卖压出来，14000点的一个大关的压力，短时间除非有国际上面出现重大利多，否则的话应该不容易这个马上突破。台股连续2天大升，不过尽管分析师认为继续上攻力量不足，短期内恐惊无多超过14000点。初五台股盘中虽然一度大起超过300点，冲破13900点，不过中场起势有较弱，收在13801点，起224点，成交量2325亿。分析师讲，台股甲美股联动，是不是可能继续起？爱看美股的表现。接下来要公布的就是上个月的一个就业报告，有关于 FED 的一个利率决策，要等到过完双10连假之后，再来看说大盘指数有没有机会挑战14000。美国联储会调升利息有更较慢来，讲这12月落来，华尔街股市拢起来，道琼指数搁再大起800多点，2天合计起将近1006点。美国大升好消息，外界看好台股有起1000点的力量，这也互外界真关心。初6摆是要召开国安基金的例会，是不是要赶紧退场买护盘？国安基金明天是例会，例会的话，基本上如果没有意外的状况的话，大概不会做出比较重大一个决定哈。付的时间不对，一切就是为了选举嘛。8大行库大家都卖超多啊，少数1家2家，
买一点点，买超一点点都是卖啊。各公股行库买超卖超很好，那长期来看，基本上他们还是有他财务操作的一个空间了。外资中资连续9天卖超，三大法人连续2天买超大股，初时买109亿，初五买93亿外。分析师讲，大股这2天虽然有500点起来，不过大票若是继续变淡，外资有望来继续来调节大股。短期的指数恐惊难以超过14000点关卡。记者综合报道。镜电视申请执照风波继续伫咧滚价 ，NCC 主委陈耀祥今仔日去到立法院交通委员会质询，国民党立法院党团除了要求停止发言，也要求镜电视撤照陈耀祥落台。陈耀祥不满也摆下反击，要求尊重独立机关。也若系统业者申请镜电视刷到55频道的案件，这个陈耀祥也表示已经驳回 TVBS 唔免刷。立委包围 NCC 主委陈耀祥大声喊咖喱主委落台。最近因为镜电视新息案争议回袂清，陈耀祥初五到立法院交通委员会针对镜电视新息案专案报告，国民党立法院党团甲级动员要求停止发言，爱镜电视撤照陈耀祥落台。陈耀祥是提白啊回应，要求尊重独立机关。经过主席敲切，委员会才恢复秩序。是咧立委陈椒华质询的时阵，持续质疑 NCC 泄露秘密。你要不要查你们 NCC 内部是谁？违法泄密。开始就认定是我们 NCC 泄密，我觉得这个证据何在？7月16号那一天是一个视讯会议，讯息是怎么出去？好，那你说一开始就主委，你要不要查？你只要回答我，你要不要查？你不要扯东扯西。我没有扯东扯西。我告诉你，你只要去问当时。面对陈椒华的质疑，陈耀祥回应无有够的证据证明是 NCC 泄露秘密。双方又为了录音带的真假一直争论，哪位是对镜电视甲镜周刊干涉真深？镜周刊的员工领镜电视的薪水才争议，要求拿作事实应该撤照。系列甲国民党团是临时提案，要求成立调查小组来对查。是1个月之内会处理呢，还是1年之内呢？对，这差很多。你之前随时都可能有资料出现，我没有办法把握这个。年底之前不是啊，你不能说随时啦，对不对？那他已经违反你们的规定，已经高达1年啦。也是最近才掌握到这个问题嘛，所以我们应该去处理。对系统业者申请镜电视刷到55台这个案，陈耀祥证实，初五早起委员会已经驳回 TVBS 唔免刷。记者综合报道。民进党的行动中常会今仔日伫台中举行，在台中彰化南投苗栗等4县市首长的参选人拢来大团结造势。民进党的主席蔡英文致辞的时阵也表示，过去这4年地方建设拢无进展，社会福利也拢求水，中台湾却会晓做代志的地方首长，只剩52天尔，爱改变这中台湾，也爱自成顾台湾。翻转中台湾，迎向好将来。连赢台中彰化南投苗栗市的首长参选人，军头某年的大声话当选。民进党行动中常会初五到台中举办，为中台湾首长甲议员参选人造势。民进党主席蔡英文表示，中台湾扮演拼经济重要角色，6大核心战略产业关键基地拢伫遮。中央有好的蓝图甲政策，不过欠缺会做代志的地方首长。过去4年，许多中台湾的乡亲都感到地方建设是停滞了，社会福利是缩水了，年轻人口是外流了，所以我们这一次要翻转中台湾。选战进入倒数阶段，现场嘛公开上新的竞选影片，以改变中台湾为主题。伫蔡英文致辞了后，4个首长参选人轮流上台发表政见，甲谈论选情。改变的风已经吹起，从台中的大街小巷吹来，行动的号角也已经响起，声音逐渐在扩大。我们有信心可以翻转台中。蔡培慧跟对手许淑华的差距拉得非常近，在10%以内。可是我们有贿选的压力，我们有黑道威吓支持者的压力。拜托总统，我们要使尽办法来查贿。苗栗县长选举拿赢分裂，民进党参选人施定真表示，伊甲脱离国民党的苗栗县议长张东锦票100，相信家己会继续开关走关，拍赢选战。彰化县长参选人黄秀芳是讲，伊写出解决基新的政策3支箭，有信心改变彰化变作热能首都。记者综合报道。
中台湾5县市目前拢是国民党执政的，其中台中、彰化、南投、云林，这届参选拢是女性。不过，这个标的县长徐耀昌呢，替这政府党籍的中东锦来徛台，这县党部也决议讲要撤销徐耀昌的党籍，送党中央讨论。苗栗县长徐耀昌7日暗时公开为无党籍县长参选人中东锦徛台，国民党苗栗县党部科技会西5决议，建议撤销徐耀昌的党籍，送到党中央科技会来讨论。国民党秘书长黄建庭西5表示，党中央无设前队，会尊重科技会决议。由中央的考纪会再来做出决议，那当然也会参酌过去的相关的案例哈。那因为他毕竟不是本人违纪参选，这个情节是跟本人违纪参选是不太一样的。9合1大选即要到啊，中部5县市即阵拢是国民党执政的。对着苗栗发生分裂，现任台中市长罗秀燕对着民进党中央高强度为蔡其昌辅选，显得老神在在。7月市政行政强调，未回应选举的期待，不过欢迎蔡英文总统来台中体验看册风气。欢迎总统有空来参与台中市的阅读哈，那来参观我们的新建或改建的图书馆哈，这个引领这个阅读的风气哈，欢迎总统来关心。国民党进行公布助选团人选内底包含前高雄市长韩国瑜，代表参选南投县长的柯淑华表示真欢喜，期待韩刘在起为国民党发声徛台，更加强调甲韩国瑜进入交情，后续不拜独国在斗阵有形声势。蛮振奋的一个消息，毕竟对于很多的党内的同志或者是很多的支持者来讲，很多还是非常希望看到韩市长可以出来让他为我们党内的候选人来发声、来站台，这些我们都乐观其成。国民党进行主攻的时阵是比努力参选，其中4位罗秀燕、王惠美、柯淑华、张丽仙拢伫中台湾。这摆选战除了一直创作围队，也拍拼固守版图，延续国民党的执政。记者综合报道。中国的20大特别召开会议了。中国学者认为，过去这10年，在习近平的威权领导之下，中国愈来愈无这言论自由，而且有愈侪声音去放消息去。另外，美国前国务卿伫华府智库发布真侪批评中国共产党的影片，所受到中国驻美国大使馆来施压的批信。蓬佩奥伫 Twitter 顶头表示，中共爱伊停止说出实情，也强调讲这是无可能做袂到的，而且也甲这批撇入本书读。The coffee here is a lot better than it was at Foggy Bottom as well. 特别提杯仔顶肖像维尼的图样，前美国国务卿蓬佩奥伫美国官府智库哈德逊研究中心5月成立的中国中心担任咨询委员会主席，负责研究抗中策略。最近发布一系列底片，主题是突破中共的白贼话，却受到中共驻美大使馆施加压力批。Represented the Chinese people would hold a free and fair election tomorrow. 蓬佩奥伫推特打这封批，指控中国中心发布的影片拢无根据。佮讲中国共产党创造经济奇迹。蓬佩奥是写中国共产党叫我停止讲出真相，这是无可能的。佮附一个等入去粪扫桶的图。最近中共20大特别召开，中国学者认为，过去10年习近平威权领导，中国无言论自由，愈来愈侪声音消失去。从言论到群体到公民社会本身，在过去10年都经历了一个被镇压，然后趋向消亡的一个过程。互人叫做中国知识界最后一个武士之一的前清华大学讲师吴强，伊认为中国社会未定教育已经拢洗脑啊，知识分子活动真少。习近平把家己当作是毛主义的继承者，让党的代表们赋予他人民领袖的称号，跟毛泽东的伟大领袖相提并论。习近平话讲实现中华民族伟大复兴的中国梦，拼第3任任期。只是北京科技业者怨叹中共监管变严，科技黄金10年已经无法度倒转来。像我们来在外面打工是买不起。看以前10年，北京农民工王先生伊讲，薪资增加幅度虽然有感觉，不过农村的人要真正变做都市人，在习近平专制统治下的中国，也是一个无可能的梦。记者综合报道。第21届美台国防工业会议测试结束，国防部副部长呢王信良表示，成果是真成功，除了向美国传达台海局势，也积极争取参与美国的海空演训。
美台商会也指出讲，这乌克兰军队伫战争当中的表现是美国北约共同训练是有牵连的，也和美台训练方式有重大改变，部分训练项目相继伫明年就会开始。因来讲，着配合台湾的军事武器，有一部分伫年底就会提早交会了。21届美台国防工业会议结束，国防部副部长王信良到美国发表专题演讲，针对中共一直扰台，5万分享即时情报，争取参加美国海空演训，参加环太平洋军演，一直是台湾的目标。我们这几年也一直都在争取有关环太平洋军演。我觉得这个是先从进程我们开始来看，这是我们多年的一个期望目标。台日主要是这届美国国务院头一届派政军局官员出席并致辞。王信良除了向美国传达台海局势，嘛反映军售交会缘故。另外，也佫有美台安怎结合区域盟友，共同合作中国侵犯台湾。另外，乌克兰军队为2014年开始甲美国北约共同训练，对俄乌战争有明显的影响。美台训练方式有重大实质的改变。We need much more substantive training in the U.S.-Taiwan relationship, and that is going to happen. We're not quite sure how it's going to look. But as time progresses, we're going to see far more communication and training between the two sides, and that's a great development. 美台军事合作再升级。美台商会指出，一定纳入美国海陆军合同性训练，部分共同训练明年就会举行。美国也会加紧台美已经通过军事项目。这几个项目可能可以提前交付我们国防部相关国军单位来使用。细节部分我不便跟说明啊，但我跟委员报告，就基本上有几个原则。就精准、机动而且要这个远程射程的。国防部证实，部分军售项目上近年底前提早交付。立委关心是倒一寡武器装备，国防部回应有精准机动远程射程。记者综合报道。2022年的诺贝尔化学奖伫台湾时间下晡5点45分，由瑞典皇家科学院公布得主，是由美国加丹麦计共3位学者科学家来得奖。这得奖的学者分别是美国的博托西、夏普利斯，也个丹麦麦戴尔。这评审委员指出讲，为着要表彰因建构化学也个生物正教性化学的贡献。咱来讲到咱台湾前中研院的院长洪启辉今年说是无言。北韩伫咧测试发射中程的弹道飞弹，佮飞过日本的天顶。美国、南韩也佮日本昨也针对北韩行为举行联合军演。也透早呢，这南韩加驻守伫咧韩国的美军有发射4粒飞弹来展现实力和决心。另外，联合国也谴责北韩政府行为。南韩的联合参谋本部初步证实，南韩甲美国双方透过初步透早的联合军演，向东海总共发射4粒陆军战术飞弹系统的地对地飞弹，并且精准射着目标。因过南韩军方发射另外一粒现武例行飞弹，敢若是偏离轨道，落登基基地失败。这是韩美连续第2天针对北韩的导弹试射进行联合军演。韩美随时的空中联合军演。南韩的空军出动 F-15K 战斗机，对黄海模拟目标射2粒联合定向的攻击炸弹。These exercises are an opportunity for our military members to work together to exercise those capabilities. To one, send a message that we are prepared, and two, that if we need to fight, we can, and we can do it together. 北韩随时再去向日本的方向射一粒飞星12型中程弹道飞弹，大约是飞了4500到4600公里，飞过日本的北海道加青森县的天顶了，那个太平洋海峡，引起日本发布国家级的警报，希望民众赶紧避难。这也是2017年了后，北韩导弹试射再度飞过日本的天顶。随时再起，日本的航空自卫队加美国的海军陆战队。出动 F-15、F-2加 F-35战斗机，总共12台，伫日本的九州西平举行联合训练。美国总统拜登加国防部长奥斯汀也分别加日本的首相岸田文雄一个防卫大臣滨田正义通电话。This recent launch, which again posed an unacceptable threat to the Japanese public, as you noted at the beginning of your question, this is. The 39th ballistic missile that the DPRK has launched in 2022, and
this kind of continued action, not only is it unlawful, it is destabilizing to the region and the whole international community. 联合国秘书长古迪瑞斯伫随时发表书面声明，强调北韩的行为明显违反联合国安理会决议，希望金正恩政府随登到谈判桌，完成朝鲜半岛无核化。军事专家讲，北韩最近对无共地点发射飞弹，有可能是为了要测试各种环境之下飞弹应用能力，收集相关资料，强化实际战略来突破南韩的防御网。南韩尹锡悦政府5日上台了，北韩已经发射9粒导弹，不过受到新冠疫情影响，北韩休息一段时间。不过到月底又开始试射，即便试射中程弹道飞弹，会让看作是半人，了可能会再发射洲际弹道飞弹，甚至进行第7遍的核试爆。公司新闻监管请编辑。南亚国加密加拉测试可能是因为技术的问题，致使电网送地过样，致使到全国超过8成地区向失电。除了西北部部分地区以外，其他所在拢是无电通好用，有1亿3000万人受到影响。今日乌妈妈即当看到民众的手电啊光，甲往来车辆的车顶。南亚国家孟加拉测试发生电网故障，互全国超过8成地区向停电。伫餐厅内底人客敢若会当挖苦6个光用餐。বাসা থেকে মোমবাতি কথা বলছে, মগবাজার মোমবাতি নাই, বলছে এখানে মোমবাতি নিয়ে যাইতে, কারণ এখানে তো মোমবাতি খুঁজে পাই না, এখানে যে মোমবাতি জ্বালাইতে পারি না, কারেন্ট নাই, মোবাইলও চার্জ নাই, চার্জ দিতে পারি না, কাস্টমারদের বিক্রিও করতে পারি না。规个孟加拉除了西北部的部分地区，其他所在拢无电通用，影响人数达到1亿3000万人。受到俄乌战争影响，全球能源继续大起。孟加拉过去1个月出现严重欠电的状况，部分地区固定时间限制用电4点钟到13点钟。不过，这届的孟加拉电力发展委员会甲公营电力公司表示，是国内东部一个所在电网发生故障，是不是甲欠燃料有关系？该进一步调查。孟加拉顶届发生重大停电事故是伫2014年11月，全国差不多7成地区停电将近10点钟。这届停电因为孟加拉首都打卡有超过2200万人，官方已经承诺会伫当地暗时8点进前赶紧复电。而打卡嘛已经伫暗时8点恢复电力。公司新闻台是唐平玉。欧洲议会测试表决通过，2024年底开始咧，即后面境内所有即手机啊、平板电脑，也个即相机的充电接头，拢爱采用 Type C。即项新制度对 iPhone 制造商 Apple 影响上大。欧洲议会以602票对13票差真侪票数，正式通过电子产品充电头统一为 Type C 的欧盟新的标准。2024年开始，所有伫欧盟所卖的智慧手机、平板电脑，也佮有相机、摄影机这电子产品，充电口拢有变做单一的规格。大小接头毫无相通所造成的麻烦甲浪费袂佮发生。笔记型电脑是有较长的缓冲期，统一的规格是在2026年来实施。We are replacing this pile of chargers with just this. And the simple solution each year will save thousands of tons of electronic waste, facilitate the reuse of old electronics, better consumer convenience, reduce unnecessary costs. 这样政策已经伫欧盟讨论真侪年，实施了后，渴望互民众每年省折合大票60外亿个支出，降低欧盟境内1000外吨的电子废弃物。安卓系统的电子产品近年来已经慢慢改用 Type C 的接头，苹果的平板电脑加 Mac 笔记型电脑虽已经改用 Type C，iPhone 依然坚持家己的 Lightning 接头，有了会受到这个新规范上大冲击。不过，3000华为以下这组相机下要电子册，那银耳机这产品需要来改规格，相关是受到影响。Is, however, not the end of the story. No, we will need to monitor the evolution of charging technologies. 欧盟27个市场总共4亿5000万的人口，消费能力真悬。虽讲欧盟的监管变化往往牵动全球产业走向。这摆立法宣告 Type C 时代正式来临，苹果警告会损害创新。制作大量电子本数，不过也有分析家认为可能产生积极的影响，促使消费者去买苹果新规格产品。公司新闻是会长编译。
高雄三度相款的大碗百货公司，今下晡1点半发生火灾，规栋大楼内面拢是烟。这消防局出动18台水灵车，55个人来拍火。初步掌握有小过分热是一个 B1 1楼甲5楼，可能是这个网络电线或者是电线缆线上过烧来引起的。各百货公司的员工也有消费者，计共疏开超过300人。内面是一直呛烟，另外一边民众是片仔早地较紧要离开。广场顶悬有几啊百个人，包括百货公司的员工、消费者。下晡1点半左右，高雄三堵相款大馆东百货公司的公道间，提供无线网络的缆线着火，规栋疏散300多人。大概不到5分钟的时间，烟全部都出来，然后味道也全部飘上来。我们就照那个柜姐的指示，跟他们一起走逃生梯到1楼，就所有楼层的逃生门都锁住的，哇，超扯的。是从 B1 开始，只是烟刚好到11楼，然后我们才被通知下面失火。消防局表示讲，有烧着的地点是伫 B1 1楼和5楼，初步研判是电信设备高温过热着火，好佳在无人伤亡。但是这烟是对冷气去到每一站，对17楼甲 B1 拢有闻到臭味，嘛因为讲百货和热温是连通的。高雄接温有一个列车经过的时阵，烟拢入去到车厢，到西甲站合警互大家落车，登去机场，带大家坐后一班车。捷运三都相款站1号、2号出入口配合关到暗时6点，捷运正常运作。初步看有可能是电器的部分燃烧的比较严重一点可能一些比如说这个电信的一些中继盒啦，这些比较高热量的。着火的原因都在查，但是有世界民众是质疑讲疏散的时阵，百货公司的逃生梯是锁起来。消防局讲，经过检查，逃生的路线是拢有通。百货公司嘛发声明讲，发现烟就马上启动紧急应变机制，依照消防避难的定序来带大家离开。再过停业1天检查，初6天的恢复，搁来看情形。记者综合报道。高雄轻便铁路的这个美术馆路段，今下晡正式通车试营运，也因为424爱河之心站会甲捷运红线台北底站相接，如果会当带动这高雄捷运的运输量。不过学者也讲，会去坐轻便铁路的大部分拢是观光客，建议就要加强这奥多拜甲轻便铁路相接的方便性，才会增加在地民众使用量。采回高雄捷运鸟站长未监督性的轻铁列车，慢慢驶入去车恁人的龙猫磅坑。高雄轻铁二阶段美术馆站420至424站，初5下晡通车试营运。市长陈其迈参加通车仪式的时阵强调，这阶段是为了实现交通平权。轻轨的路线不只有联合医院，那试想，假如说我们轻轨没有成员，那有一些人。他可能行动不方便他也没有办法因为年纪或其他的原因，他没有大众运输工具可以使用。高雄轻铁2017年第一阶段通车了后，坐车人以游客为主，民众烦恼疫情减少出门观光，也让运量受影响。我也是观光才会出来玩啊，我上班不顺路。去年4月，日均运量10万人以上的轻铁，5月本土疫情发生，直接落到58000多人。这2年，敢若疫情转好，甲灯会大型活动举办的时阵，运量才会回升。即马美术馆段开通424爱河之心站，甲捷运红线喇叭底站相接，学者预测对带动观光运量有一定的效果。统计的部分是爱加强接驳的便利性。怎么样看中间的接驳？能够转正的更方便、更便利甚至我们还会有更明显的优惠，让整体的旅行时间跟旅行的成本都能够更下降那这样的话才可以有效提升我们通勤通学的运量。轻铁连奏园的最后一里路，出来一定明年完工的大顺路段，因为大顺路车流量大，车道缩减了后，未来轻铁通车的交通状况嘛是一大挑战。学者建议会当透过调整路口的青红灯，减少轻铁对大顺路的影响程度。记者综合报道。讲到这双十节特别教路，伫咧双十节即天的早起9点呢，公司台记台有关有现场为您放送的节目，也邀请各位观众朋友继续甲公司台记台支持。讲到这个双十节的这个节目呢，这筹备委员会要公布今年的活动规划。今年是以守土卫国做主题。立法院长杨锡坤表示，这是要来强调台湾自我防卫决心。这国歌会由这国军也有海巡代表，以及着来自马祖的4乡5岛儿童合奏团做伙来领唱，也是头一届3地连线直播。咱来讲到双十节东港的这个宴会，会伫咧家己
来办，而且会办26000粒的烟火。相信国庆就要到啊！111年以首都卫国女我同行为主题，国庆筹备委员会主委立法院长游锡堃讲，这边主题甲俄战争有关系。面对中共无极限的霸凌，要强调台湾自我防卫的决心。我们表现比乌克兰人毫不逊色，台湾人一定要把先贤的台湾精神找回来，一定要效法先烈守土卫国的精神。因为疫情有较降来，今年国庆将会比前2年较开放，会邀请1000位民众到现场观礼。配合大会主题，国歌将会由7位国军加海巡的代表，一个马祖4乡5岛的儿童合唱团制定演唱国歌，并且第一遍以3地连线方式，在当日的各级北乡代表，一个田外地的左营军港的塔岗站现场共同演唱。国军的运输直升机也吊挂大北的国旗，用2台乌鹰直升机引导加带随。通过总统府头前广场的天顶，因为大家正注意的国庆烟火是让了18年了，搁刷到嘉义关。我们会看到在故宫南面跟至善桥的后面，庆筹会漂亮的焰火在后面释放。国庆烟火表演时间差不多45分钟，会放差不多26000粒烟火。过程中，一个会结合水母光雕、无人机加高响乐团看媒介演出。活动的区域也规划400打有特色的摊位，后边将会当哪看哪食好料。记者综合报道。进前捌犯过绑票案的张锡明，2007年去互判无期徒刑了后，伫咧台南加甲期间呢，捌申请过18届假释，拢去互驳回。伊是真不服，决定要提出行政诉讼。结果亲身出庭，即期这假释的标准是无共款的。台南地方法院按算伫10月19早起宣判。张锡明的太太伫检索关注小组的人员陪同之下，一个脚步就行入来法庭内面听庭。台南警方嘛加强伫法院的戒备，包含真济绑票案的张锡明提出行政诉讼，5个言词辩论，伊嘛亲身出庭。同一个人，他关在监所里，然后他这17、18年来都没有违法的记录、违规的记录，然后他也一直持续的在往前的在接受这个矫正教化。那为什么现在变成再犯率会提高？为了他犯罪的这个事实来做一个相当的一个偿还的时候，那我们也想知道，如果他可以回归社会的话，那个标准到底是什么？2007年，张锡明被判无期徒刑确定，甲当伫台南监狱坐监超过17年，伫监狱内面表现正常，申请假释已经18摆拢被驳回。伊质疑无受到公平的对待，提行政诉讼。因为在这里有了机会可以去做一个改变跟学习，或者是重复社会的时候有一个能力，但是为什么会被否决，我一直也不懂。但是你说谁对谁错，我也不方便评论。对，但是我是觉得可惜，为什么他的努力，他想改变？矫正署表示讲，张锡明有伤害的前科，佮提请来台被害人，防列作重大的通缉犯，而且伫咧逃亡海外返来了后，佮一摆来组织犯罪集团，几啊摆和警方来对峙，是严重危害公众安全和社会安全，而且伊无好假是赔偿的记录，有继续告发的必要。法院是按10月19早起宣判。记者综合报道。伫咧2014年台北市发生夜店抬警察的案件。这个信义分局警察做市政局去到信义区夜店排解群众冲突，却去互几个人的甲伊围调咧，甲伊刺咧拍，落尾去互拍死。官司得定到呾，这主嫌单位何顶人去互法院依照着这个自重斗殴以死罪，甲伊判刑8年，其他7名被告判刑7年到10年6个月，刑期不定。这个张伟何等人当时和夜店内面的保安人员呢发生纠纷，随叫朋友来拍人，现场超过60名帮派成员等人伫咧现场助打，帮助声势。这警员的市政局迄天休困，不过知影这个消息了后，随赶到现场要处理，却去互证人团围住，甲伊活拍死。到呾这个几名嫌犯是判刑确定，也通知检方就要启动防止脱逃机制。
伫台北市的艋舺有一间私立的幼稚园，着家长指控讲，因有一对3岁查囡仔，而且是双生啊，才去读1个月尔，就去互老师拍55届。教育局表示，10月2是真正会完成调查，若准这幼稚园确实有违法，上严重者会撤销1年执照。为幼稚园监视器画面看到，生出来园长出来缀囡仔的头，囡仔险险啊为椅仔跋落来。妈妈吴小姐看到画面真心疼。吴小姐讲，伊8月甲双生送到艋舺这间私立准公共化幼稚园，囡仔技术伫1个月时间内，受到园长甲老师暴力对待55摆。导致我的小孩对于上学这件事情是非常的恐惧。那姐姐甚至在新的学校上学时，已经有出现自残的行为。作为他们的母亲，我真的非常的自责。为什么我会将我的孩子送到这一间学校？吴小姐表示，家己的囡仔有发展较慢的状况，园方对特殊囡仔无耐心，佮暴力对待。不过园长表示，无暴力对待囡仔的代志。没有，不是真实啊，没有真实啊。我们是有教小孩子，可是没有施虐他嘿，等那个教育局裁判嘿。这间幼稚园有人查出超收，教育局表示，调查报告会伫10月2日真正完成。若是事实，会使罚6万到60万，而且撤销准公共化幼稚园的补助，上严重会使撤销执照。好，目前针对超收的部分，我们是罚了6000元。那针对不当管教的部分，我们等调查报告完确认之后，我们会再另案再做开罚。目前2个技术起卡动手的老师已经自愿为幼稚园离职，但是生出来园长要踮伫咧幼稚园。参与记者会律师表示，准公共化幼稚园摕政府的补助，法律上会使定位做行政助手。若是有家长对幼稚园提告，行政机关可能就负责赔偿，这是现行法律的人旁。记者郭文定随台北报道。提醒观众朋友，食酒千万唔通塞车哦。本地要代表这民众党参选台北市长的林冠联8月传出食酒塞车的证据，昨去互民众党撤销提名，而且开除伊的党籍。林冠联今仔日呢是出来开记者会发言讲，希望这党部就要听候这司法结果出来，再来做决定。记者会现场，林冠联当场用氯水水洗嘴，而且直接进行酒测。酒精的浓度连面超过标准，一看氯水水顶头写的成分确实有酒精。面对进前酒后塞车的争议，原地代表民众党参选台北市长的林冠联出面发言讲：因为当下我没有拿到这个确认单嘛，我以为就是测完签名做笔录才算。那我一开始前面有要求漱口，但是他也没有给我漱嘛。新竹警方是第8月的时阵接到民众报案发生车祸，后来到病院才发现林冠联的酒精浓度超过标准，依照公共危险罪嫌以上。林冠联强调，迄天只是疲劳驾驶，绝对无酒后塞车。针对接下来敢会继续参选，本人表示会搁再讨论。我还是会跟民众党讨论，因为毕竟选举公报上面还是民众党。那我也知道高层也很关心我。所以我们会讨论，然后再跟大家做一个交代。依据党内的法制以及规则进行了评议，捍卫自己坚信的价值，并且依照规章将林冠联撤销提名、开除党籍，以彰显本党仿制酒驾的决心。民众党新竹党部主委高虹安的办公室讲，开除的处分是为了彰显决心。不过林冠联依然希望党部听候司法判决了后，再去做进一步的决定。记者刘君和新竹报道。卫福部伫过去咧有委托这儿童福利联盟设置儿童加少年收养资讯中心，到今有200多件申请案，不过也有100多件案件因为这线索不足找无人。今仔日就2个出养个案来说明，希望透过大众的力量，斗找因的原生家庭。You just always have that question in your head, whether you're thinking about it or not. Just who am I? Where did I come from? 高血瓜就出养到美国的柯宏达已经回来到台湾顺亲4档，嘛伫台湾教英文。虽然对细汉的记忆已经无介清楚，但也是想要记着有照顾过伊的一个阿伯甲老母。And I think if I did find my parents, whether those answers are answered or not, I think it would still. I wouldn't have any regrets. I tried before to find my biological parents, but there is almost no information. I hope that I could
get to know if my biological mother how she's doing. 阁有一位出养到荷兰的蔡德辉，已经来到台湾6届，要找原生家庭。立法联盟表示，收养中心伫2005年成立，3年前开放申请服务，目前已经协助78个被收养人找到原生家庭，不过也是有百多人要来找找。在台湾社会里面，可能尤其是生父母会背负了一个罪恶感，不敢出现。但是所有的被受养人都知道，就是说他们其实真的没有要责怪生父母，他们只想要见到他们。立法联盟表示，等来申请的出养当事人有 DNA 资料，但是欠缺原生父母的。另外，毛未少出养的个案是人口贩卖的受害者，希望政府会当下步回到3工，嘛希望透过大众的力量，帮助因找到原生家庭。记者丁不调开台北采访报道。带观众朋友来到高雄公山的点宝溪下水池，最近迄个所在呢生态保育做了真好。7月也发现到高价这保育类的连角鸟飞来到这，高雄鸟会也发现讲，伫现场有拄出事的这个连角鸟的鸟仔囝。鸟会表示讲，这下水池的环境生态复原了真好，水利局也讲会继续和生态团体合作。连角鸟伫地方池内底点头找物件食，看起来真古锥。高雄水利局甲高雄野鸟学会合作，伫公山点宝溪地方池营造栖地。今年7月，因为气候真好，复育有成，迎来9只保育类的连角鸟伫遮生活。最近甚至是全国第一摆看到扑出3宿的连角鸟。今年正好气候适宜，漂浮植物生长茂盛，约在7月份已发现有水蛭的踪迹。水蛭呢已筑3个巢繁衍后代。细只连角鸟伫枯叶植物内底乱来乱去，唔拿连角鸟，白灵星嘛会到地方池休困找物件食。鸟会表示，点宝溪地方池是淡湿的地方池，比起大个也是水位关系差较大的地方池，伫栖地营造顶悬较适合。高雄过去有很多的原始的水生植物也好，或者是后来的菱角田也好，都有它的踪迹。可是都市化之后，高雄市区几乎菱角田全部都消失了，所以除了台南以外，其他的县市水质都没有很好的栖息环境。点宝溪是高雄第一个做栖地营造的地方池，即马当地生态真热闹，嘛变做真好的案例。水利局表示，未来会继续甲生态团体合作，营造搁较侪生态栖地，有近人甲大自然的距离。记者陈焕武、柯正俊高雄报道。台湾前辈美术家，也是台电三少年之一的国宝画家林玉山，伊的作品《莲池》，即马互人用科技来甲伊呈现。公共电视参导演张文杰合作创作 VR 互动影片，带观众朋友做伙加入去林玉山的艺术世界。我们可以做一个像个时光回溯一样，我们可以从早上清晨天不一亮，一路的往下，一直经过清晨、黄昏，最后到夜晚，我们可以看到整个莲池的变化。利用360度摄影机结合 VR 技术，观众亲像伫咧现场欣赏家己孤雕山无共时间的莲花池。这个莲花池就是台湾国宝画家林玉山画莲池的所在。看着莲池巧妙的构图跟细致的角色安排，我的心思由大而小，最后化为3个无：无限、无穷、无我。设备无限，内容无穷，体验无我。用现代科技呈现林玉山的作品，公司参导演张文杰合作创造 VR 互动影片，观众会当用动物的角度，亲身伫莲花池内底探索，阁会伫过程中拄到当咧画图的林玉山。当我们看一个画的时候，是画家呈现的某一个角度，可是当我们透过 VR 到画里的时候，我们看到是整个当时绘画的一个情境。还有那个整个体验融入画中的感觉。徐秋华表示，公司做 VR 已经有一段时间啊，这个月会伫国立台湾美术馆展出莲池的 VR， 邀请观众做伙行入去画内底，体验林玉山的艺术世界。记者林世豪、谢桂玲台北报道。南非的保育动物乌卡徛狗最近爆出禽流感，8月中到今有要到30只死去。保育人员也烦恼讲，这乌卡徛狗已经欠粮草，也有一个生态地受迫害，搁再加上禽流感，可能危害到因的族群的数量。另外，伫南美洲的阿根廷最近也出现海翁连续死亡的情形，目前已经43只了。
规身躯有黑色甲白色的 A 肥，长像是大面具相款的乌壳企鹅，是为生活在非洲的企鹅。不过最近因的生存出现危机，南非保育团体指出，开普敦附近的企鹅保护区博尔德斯海堡最近爆发禽流感，对8月中到即阵已经有将近30只乌壳企鹅破病死去。If an African penguin or any other bird is diagnosed with having avian influenza, it is an untreatable disease, and therefore we do have to put them down. 乌壳企鹅已经和国际自然保护联盟列做濒临危机的物种。博尔德斯海堡即阵大约有3000只，保育人员正赶紧伫咧找破病的企鹅，并且隔离。因烦恼讲禽流感会加重这个乌壳企鹅生存的压力。Ranging from a lack of food to habitat destruction to collapse of the ocean ecosystem, and so their numbers are decreasing. They're endangered, and their numbers are still going down. So, and in those cases, we are worried that a disease might just push them over the edge. 另外，伫南美阿根廷是连续出现海翁死去，中南部的库珀迪省9月下旬了后，陆续有死去的海翁被冲上海堡。即阵已经发现有至少13只死去海翁，海翁身躯并无外伤，死因也无清楚。不过，部分的生物学家怀疑，可能是水液内底因为海草大量生长所产生的这毒素，才造成海翁的死亡。公视新闻是婉玲编译。咱来看美国加州有一间公司，因设计一款机器人，用这个机器手骨来斗相共煎这马铃薯条，因为唔惊烧，也讲处理到无共款的料理，头家也讲实在是真好用。甲打只煎好的马铃薯煎卡起来，好滴油，了后倒落拿底。这个机器人手骨动作是真溜利，煎出来马铃薯煎是酥好酥。这个机器合作 FP2 是放伫灶卡内底，以人工智慧控制，用来煎物件机器。When an order comes in through the restaurant system, it automatically spits out the instructions to Flippy. Takes a frozen product, fries it for the precise amount of time, and puts the finished product in the end. It does it faster, more accurately, more reliably, and happier than most humans do it. 这个公司表示，这个机器会当伫同一个时间内底，按无共食谱做出几种的料理，来降低灶卡卡手的需求，出菜的速度也变较紧。These food identification cameras. The cameras not only guide the robot and tell it exactly where it is in space and how to move through this area, but also identifies the food type, and it knows the recipe for each one. 因用5年的时间来开发这个机器，伫设计甲听识编码是下真侪心情，还佫互这个系统学习甲灶卡的亲密感。目前美国已经有素食连锁店嘛引进这个系统伫灶卡甲因斗卡手。We have to have a really good understanding of the food science in order to make sure the food quality is there, how different food sticks together, how it cooks over time, how the temperature and the heat go into it. 这间公司真正都推出会晓煎汉堡甲肉排机器人，最近还佫当地研发做饮料的机器人 CP， 有杯啊甲树讲等等，希望未来会当制作出完美的饮料。不过伊嘛强调讲，机器人是来斗相共的，餐饮业求新求变，到时人工的资源会当运用伫咧其他领域内底。公司新闻吴有玲编译。明仔载天气是好也是歹，做伙来看预报，恁就知。一人到新竹对25度到30度，苗栗到云林对24度到33度，嘉义到屏东对24度到33度，宜兰花莲台东对24度到31度。平遥金门马祖对23度到31度。新闻最后感谢各位观众朋友收看今日夜新闻，我是嘉豪，明仔载暗时7点咱再相会。